怎么办呀？我越来越大了，鸣人和他的妹妹还困在里面没有出来呢。我已经打电话通知奥特救援队了，他们马上就到了，他们一定能救出鸣人兄妹的。太好了，奥特曼救援队的消防车来了，鸣人他们有救了。奥特曼叔叔，你们终于到了！鸣人和他的妹妹被困在家里了，你们快点进去救救他们吧！小朋友，你们不要着急，我们一定会把他们安全的救出来的。现在这里很危险，请你们有序的离开现场。各位队员，现在有2人被困在火场，我们必须争分夺秒救出被困的人员。泰塔斯，你驾驶消防车，利用消防水枪压制大火，避免火势进一步蔓延。泽塔布莱泽，你们2个带上灭火器，控制安全出口的火势。希卡利前辈，你负责救治伤者，如果有人受伤，马上进行治疗，必要时将他们送回奥特医院。我现在进入火场，救出被困的鸣人兄妹。鸣人，你们别害怕，赛罗叔叔来救你们了，我一定会把你们安全的救出去的。赛罗叔叔，求求你先把我妹妹救出去。小妹妹，你安全了，我现在就去把你哥哥也给救出来。请你放心，赛罗叔叔不会让你们有事的。赛罗叔叔，你真是太棒了！赛罗哥哥加油！赛罗把小女孩救出来之后，他一刻也没有耽误，他再次冲进了火场，朝鸣人的方向走去。可就在赛罗刚刚走进鸣人的身旁，可怕的事情发生了，房子里面突然发生了爆炸。不好，赛罗师傅有危险，我得进去救他们。泽塔毫不犹豫地冲进了火场。泽塔奥特曼加油啊！你一定要把他们安全的救出来啊！当泽塔找到受伤的赛罗时，被眼前的画面感动了。只见赛罗把鸣人紧紧地抱在了怀里，而他自己却被掉落的木头砸晕了。在奥特曼救援队的努力下，大火终于被扑灭了。可是赛罗奥特曼为了保护鸣人，受了非常严重的伤。赛罗叔叔，你快点好起来吧，你不要离开我们呀！赛罗叔叔，你是为了救我们才受的伤，我现在就把你的照片发出来，让大家都知道你是一个大英雄。赛罗叔叔不好了，小赛罗被我的老爸抓走了，他让小赛罗给他打工，你赶快去救救他吧。我还以为多大事呢，被小黑你老爸的胆子也太大了，居然敢抓小赛罗，这下他肯定要倒大霉了。赛罗叔叔，你快点和我走吧，再晚了小赛罗会有危险的。贝小黑，你快把我放下来，小赛罗不会有事的。赛罗叔叔，我老爸可是个大坏蛋，你就乖乖的和我去吧。小赛罗，到了我的地盘就得乖乖的听我话，看到后面这些金砖了吗？天黑之前都要给我搬完，不然我就把你丢海里喂鲨鱼。贝叔叔，你凶什么呀？我搬就是了。这还差不多，你们几个小老弟，给我好好的看着小赛罗，不准让他偷懒。是，老大。可恶的贝老黑，看我怎么教训你！怪兽大哥，你们想不想吃汉堡呀？想啊，可是我们还没发工资呢。那好办呀，只要你们把贝利亚教育一顿，我可以带你们去吃。可恶，你们到底在搞什么呀？怎么连我都打呀？贝老大，对不起了，小赛罗要请我们去吃汉堡，条件是要教育你一下。我们几个实在是太想去了，只能委屈贝老大您了。小赛罗，你可把我给坑苦了呀！贝小黑怎么样？我就说小赛罗不会有事吧？小赛罗真是太厉害的，没想到我的坏蛋老爸都被他坑了，我要给小赛罗2个大拇指。小赛罗，上次的事情先原谅你了，我再给你一次戴罪立功的机会。谢谢你，贝叔叔，我保证下次不敢了。今天你的工作就是给我喂猪，要是我回来看你喂得不好，我就把你的屁股揍开花。贝叔叔，您放心吧，我保证完成任务。2 hours later。我的天哪，我的猪呢？小赛罗，我的猪去哪里了？贝叔叔，你别急，先听我给您狡辩。贝叔叔，您养的猪实在是太多了，我喂了半天也没喂完，我就把它们放出去自己找吃的了。可恶！不过我还留了一头，但是我要骑着它回家。再见了，贝叔叔，驾驾驾！小
赛罗，你也太坑了，快把我的猪还给我呀！赛罗叔叔，我老爸这也太倒霉了吧！你老爸以后肯定不敢再做坏事了，哈哈哈哈！事情比较严重，我先去通知银河，你自己待在家里，哪都不要去。好的，爸爸，你一定要快点。老大，迪迦已经走了，咱们进去将小迪迦抓走，让这小子尝尝和我作对的下场。老大，咱们的计划是什么？计划？我还真没想过。要不这样，我自己先进去，你在外面等着。要是有人来了，你就通知我；如果没其他情况，你就见机行事。好的，老大，我明白了。小迪迦，看我今天怎么收拾你小子！如果没其他情况，你就见机行事。老大，我来了。哎呦！老大，你怎么躺地上了？是谁干的？你这个没用的废物！小迪迦听到动静，马上出来查看，发现黑暗扎基居然闯进了家里。小迪迦撒腿就跑。喂，你这个没用的废物，快起来！小迪迦都跑了，赶紧起来给我追！老大，你等等我呀！小迪迦，你还是乖乖投降吧，你是跑不掉的。我得赶紧使用奥特念力通知迪迦爸爸过来帮忙。小伙伴们一起发送小心心能量，帮助我吧！迪迦此时正在和银河商量对策解救小银河，突然就感受到了小迪迦的奥特念力呼救。小迪迦，你再不停下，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不好，小迪迦有危险！银河，你去黑暗扎基的基地看看小银河在不在，我先去寻找小迪迦。好，你赶紧去吧。哼，你接着跑啊！你以为跑得掉吗？居然破坏我的能量阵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黑暗扎基，你放开我！你这个懦夫，你也就这点本事！你再说一次！难道不是吗？你只敢欺负我们小奥特曼，有本事去找我迪迦爸爸决斗啊！死到临头还这么嚣张，现在就收拾你！你敢！关键时刻，迪迦出现，一拳便将黑暗扎基打飞了出去。迪迦，我会让你后悔的！哼，你除了会用一些下三滥的手段，还有什么真本事啊？我倒是真想领教一下。我跟你拼了！看招！黑暗扎基，你就这点本事吗？我还真是高看你了！给我滚！可恶的怪兽，快放开我！哈哈哈！迪迦，看看你身后吧，再不投降，我就要了小迪迦的小命！怪兽，放了小迪迦！想得美！再见了，迪迦。迪迦，等我吸光他们的能量，看你还怎么嚣张！哈哈哈哈！可恶！还是先问问银河那边怎么样了。银河，你那边怎么样了？我已经找到小银河了，你呢？小迪迦被黑暗扎基抓走了。什么？你先在那边等我，我们见面再说。好。小银河突然偷袭，银河由于毫无防备，被伤得不轻。银河，你怎么了？喂，银河，你说话啊！哈哈哈，我老大早就料到你会来，早早的让我变成了小银河的样子等着你呢。不好，银河肯定出事了，我得赶紧过去。小赛罗，你老爸肯定会被揍得屁股开花，被小黑鹿死谁手还不一定呢。小伙伴们，赛罗和托雷基亚的对决就要开始了，输的一方要离开地球。站在左边的是托雷基亚，他有一个响亮的名字叫做拖拉机，而右边的是我们帅气的赛罗奥特曼。现场还来了非常多的观众，他们都在给自己喜欢的选手加油打气。赛罗哥哥加油，你一定会打败托雷基亚的。托雷基亚，我是你的偶像，你好帅呀！大家安静一下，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宣布赛罗和托雷基亚的决斗现在开始。赛罗，现在已经没有人相信光了，你待在地球也是浪费空气，我劝你还是赶紧认输吧，不然一会把你屁股揍开花，可别怪我。拖拉机，你好大的口气！我沙包大的拳头可不是吃素的，别废话了，看招吧！太棒了，赛罗把托雷基亚给打败了。哈哈哈，拖拉机，你不是很厉害吗？怎么一个回合就倒下了？赶紧收拾一下，离开地球，不要在这里丢人了。就在大家都以为托雷基亚输了，被赛罗欢呼的时候，托雷基亚突然跳了起来，他一下子就抱住了赛罗奥特曼，和赛罗奥特曼扭打在了一起。两个奥特曼你来我往的，打了很久也没能分出来胜负。赛罗，你快点投降吧，你是打不过我的。哼，要认输的也是你，我一定要把你送出地球。就在两个人对峙的时候，
托雷基亚突然使用了隐身术，赛罗感觉非常疑惑。然而托雷基亚突然出现在了赛罗的身后，接着就对赛罗发出了攻击。不好了，赛罗倒下了，他还能站起来吗？赛罗哥哥，你不能倒下啊，快点站起来啊！赛罗，我们都相信光，要加油呀！爸爸加油啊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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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要啊！小伙伴们，由于托雷基亚被赛罗飞出了地球，下面我宣布，本场比赛获胜者就是我们的赛罗奥特曼。真是见鬼了！泽塔一觉醒来，居然多了2个一模一样的自己。更离谱的是，不管泽塔做什么事，他们都跟着一起做。你们2个家伙哪里来的？为什么要学我？我警告你们，不要再学我了！嘿嘿，小泽塔，有本事你就做点我们不会的事情，我们不就学不了了吗？我会翻跟头，你们会吗？这有什么难的？翻跟斗根本就难不倒他们，泽塔只好打电话向赛罗求助。更可怕的事情出现了，他们2个居然也掏出了手机打起了电话。泽塔，怎么了？赛罗师傅，我遇到点大事。赛罗师傅，我遇到点大事。赛罗师傅，我遇到点大事。泽塔，我不是聋子，你不用说3次。师傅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师傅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师傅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我明白了，重要的事情一定要说3遍。泽塔，你是遇到什么事情啊？有2个和我一样的奥特曼在学我说话。那为什么这句话没有重复呢？对呀，你们怎么不重复我说的话了？泽塔，你居然戏耍你师傅，我一定要把你屁股揍开花！哼，你们2个气死我了！哈哈哈，小泽塔，我们就是来惹你生气的，你这个小傻瓜！看来我要拿出点真本事出来了，你们敢不敢和我比赛车？比就比，我们要说好了，你要是输了，必须马上离开地球，永远不许再回来。一言为定。泽塔和2个假泽塔来到了比赛场，他们都各自拿出了自己的赛车。小泽塔，你就用自行车和我们比呀，真是太寒酸了。叔叔把自己的车借给你吧。哼，我才不要呢，用自行车也能赢你们。Lady Go！ 比赛刚开始，3个人同时加速冲了出去，不知道小伙伴们会支持谁呢？嘿嘿，小泽塔，你上当了，准备好离开地球吧。话刚说完，只见假泽塔直接就朝泽塔撞去，想利用自己的车将泽塔堵住，这真是太危险了。还好泽塔是奥特曼才没有受伤，不过泽塔的自行车却彻底报废了。泽塔，我们赢定你了！哈哈哈！可恶，你们居然耍赖！正当假泽塔得意洋洋地跑在赛道上了，赛罗奥特曼突然出现，原来他是因为刚才打电话的事情过来教育泽塔的。停，泽塔，你刚才为什么打电话耍我？到底怎么回事？赛兔子，你闪开，我在比赛呢。居然叫我的外号，看我怎么教训你！跑在第1名的假泽塔刚被打飞，后面的假泽塔就追上来了。泽塔这么快就跑回来了，看来是我出拳的力气太小了。赛兔子，你搞错了，我不是泽塔，还想骗我？赛罗师傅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的天啊，我是不是眼花了？赛兔子，昨天玩捉迷藏，你为什么耍赖皮？我变成一个大足球让你找我，你居然踢我的屁股，还把我踢飞了。贝老黑，是你非要和我玩的，这能怪我吗？今天我要再和你比一次，你快去藏起来，我数到10就开始。我到底要藏到哪里好呢？藏进垃圾箱里吗？不行，垃圾箱太脏了。藏到水里怎么样？不行，水里面太危险。屏幕前的小伙伴们千万不要到水边玩耍，这是一件很危险的事情。到底藏到哪里好呢？2、4、6、10，我数到10了，我要开始找了。贝老黑，不应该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吗？你怎么跳着数？就是啊，贝老大，你不会没上过学吧？这都不会数。你们2个是不是皮痒痒了？我劝你们别管闲事。赛兔子，我看见你了，你一定躲在汽车里了。咦，居然不在汽车里。喂，好的，我知道了。
被老黑居然耍赖，我回去等着你，你就慢慢的在这里找吧。可怜的贝利亚找了一圈又一圈，始终没有发现赛罗的踪影，于是他决定认输了。贝利亚回到了起点，发现赛罗居然在这里，他瞬间就不淡定了。赛兔子，你不能躲在这里，这局算你输了。贝老黑，你让大家评评理，到底是谁输了？就是，贝老黑玩不起，居然开始耍赖了。哼，有本事我们再比一局。比就比，今天我一定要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这次藏到哪里呢？算了，我还是变成一个大鞭炮吧。赛兔子，我开始找了，你一定要藏好了。赛兔子，赶紧从垃圾箱里出来吧。咦，竟然没在里面。突然，贝利亚发现了赛罗变的大鞭炮。这是个什么玩意？我怎么从来没见过？刺激！贝利亚，你竟然拿锤子敲鞭炮，你也太笨了！大家千万不要学习贝利亚呀，这样很危险的。大家都要评评理啊！赛兔子他欺负我，赛兔子，你给我等着，下次我一定能赢你。